这个觉得方便的一个。哦，这小泡螺，小泡螺。哦，对。哟，这么硬吗？夹的也不快。过来。好。这回有点不舒服啊，没事啊。哦，泡头。整上了。大桥了就坏了。咱都抠不懂，这样我操！啊，这样子开不动啊。叫呗。忘了。这样回去。让嫂子再晾回去。哟，这硬啊！交了吧？没有嘞，还个啥？嗯。过来，来一个。这个床上卸了。关了，关了。关了。对。过来啊！快点，一个半小时，你点。过来，这个关了。好，你卸了。好，有的卸了。疼不疼呀？不用。疼你说啊，疼你就说。修过以后就好指甲了。修过以后就指甲就好了。怎么今天在那了？你看不见了？怎么在那了？啊？我
鸡鸭哪来的？没来的，我家。我叫来了，这还这叫了？我叫来了，好了，这那看呗。我看不见叫。哎呀，叫的好的，哎呀，叫的对。啊？鸭吧，鸭吧。回自家，养包，养包。没毛病，回自家。回自家后脚都该。我来调整吃饭什么来的？啊？这还得没有的还得两趟好的啊？不养好了。这是家里，说那队里，他得在原厂里得给做。打嘞。那他拿了又给拿了，给那个又换上，还得换上我的，换上药好了，人家换我不成了，才拿的。7个，我6点起的我。我这不7个，前面都7个了。我不在这7个，换7好，还都是有压液。头好像医生就吃了1个，这1个我不看，自己自己。我说的。啊，个人拿牌子。护理家的吧，护理家的。也有个人拿的。这都个人拿的。那给拿了，我看他知道人我到那说，今天就给加个薪儿，给你换上1个都来了。咋吃饭了？啊？吃饭了。家里吃饭。到我这边吃的。我那这个俺叫呗，叫我喂，这个今天给我3个钟头一个。回自家的。我一觉得不安了。是吧？你们老多也是没交了。叫不动，叫我儿叫不动。我都回自家了，我常交我都在交，我看不见。我这叫不动。哎，怎么？给你交的有我在查，咋不来了？你可叫我别叫长上厚了。叫不动那不叫。咱这个叫来两个叫，我一叫动，半班他一叫，这个叫很苦了，我都唱了绝对，是吧？这我这处理的。你唱着唱啊，就别哭了，再给唱。哦，这个唱我好。唱不了的。没事了，也不都。我起来了，再凉快。到这了这边。脚别拿紧啊，那会到这了呗。脚不拿紧。到这了呗。到了。你别这说，咱你给他。我不敢。俺这我现在讲的啥了？还得提。俺提来提1天不啦？咱这北方好像不会。最近呢啊，没事，别害怕。没啥交了呢。交了。多少交？我喊他来的男的。多少交了？光交的。都是光来的。光来的。不知道。不是。在咱包交还不好了，我喊到了，我小女儿我不交，他就来喊人就来了。他交都给他听着，那交话给他交。我确实这个，俺昨天我这个窟窿我这个窟窿这不是，我这一个窟窿那从这。你不用真正那个叫好了，你还有问呀？我这个窟窿这的。空着这个。交啊。那个。空是这个地位。你空那个空。我这一交都交了不了，你交不了。那个交不那个交？没有。这个炸的难弄。那个。
他们这都是吧？对，黑呗，不黑，苦，这果然了。对，厚，很厚很厚。诶，这个活的，俺这活的不久。小的好嚼，小的都好嚼。我这个大的口嚼的那个，这么苦呀！来了，我给你剪掉。大人有点大人有嗯，谁？啊，哥，我得跟你说话呢。哥。